好，高市跟大陆说呢，它的工具箱很丰富，所以呢，除了目前的什么留学生啊、旅游啊、水产啊，的东西还很多哈，一个个来啊。那另外呢 ，TikTok 这个说容易推出会自己伤害自己的影片，错误资讯比例很高，所以教育部呢说它采取双轨，一方面呢叫做防护，一方面叫教育双轨制啊。那另外呢说抖音跟小红书的演算法，教育部说呢容易推送有害的这些内容所以呢青少年不满意自己的身体不满意，对自己都不太满意了但是呢，教育部次长刘国伟又说呢，抖音是禁不了的。那既然禁不了怎么办呢？只好从加强素养那怎么加强我也不知道那国民党说你只针对抖音、小红书那而且呢对儿童反诈骗的宣导非常消极你并没有真正的要怎么来教育我们的小孩到底怎么回事？我们看一下。今天在现场的完全没有看过小红书的，请举手。我刚刚是说我都没有要问啦，结果你们就说对不起就举手了。随口问谁没看过小红书，结果一票官员秒举手，让委员有点尴尬。不过成年人有媒体识读能力，但小朋友可不是这样。抖音、小红书成为现代年轻人最爱社群软体之一，但除了台湾公务机关全面禁用，现在教育部也透过学术网络封锁儿少不当内容网站，包括阻挡抖音76笔、小红书25笔网址。只是现在小朋友都有网络吃到饱，也可以跟同学借热点，只透过校园学术网络封锁效果不大。但是我的手机如果有吃到饱，我自己的网络上，我还是可以连得到。这一点没有公务部门或是学习的场域都是没有办法进。是的。那你教育部即使他们认为说对他们的身心可能会造成一些影响，教育部的立场目前只是告诉你用不同的方法来宣导，但是你也进不了。是的。你目前就是进不了，也不打算全面进。这个进不进的不是在教育部，教育部也坦言没办法管到学生手机上的上网行为，只能透过教育宣导来强化。要防社群软体出现青少年诈骗、危害身心健康问题，立委呼吁别只刻意针对对岸软体。洪伟，我还是先讲一下就是我们回应就是高市就中日之间的争议。那当然，因为这件事情是因台湾而起，所以我们有一些情义相挺我觉得也是可以理解。但是比如说这个外交部长竟然说我们多去日本旅游，他有事吗？因为刚才讲说我们对日不是贸易逆差而已，我们是连观光都逆差。我们1到9月份，什么叫观光逆差呢？就是我们出国的人数比我们就是国外来台湾旅游人数多很多，多超过800万人次。那而且我们花的钱也超过1兆新台币，将近1兆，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我们国旅已经惨兮兮了。不，前一阵子赖清德不还是在讲吗？说我们要组成观光国家队国旅有救了。那你现在你的外交部说我们需要支持日本，我们赶快到日本去去旅游，那我们的国旅怎么办？所以我们的这个施政你不能这样子就是突然想一套做一套。那请问一下国旅怎么办？那或者说你现在怎么要吃爆什么日本料理，吃爆寿司？因为那个时候他现在很多网络来讲，日本那时候在那个中国大陆禁止我们的凤梨的时候日本买了很多凤梨，所以我们是民主凤梨我们要吃爆民主凤梨。我不晓得现在这是不是叫做吃爆民主寿司，是不是光是要用这样的一个操作方式？那回过头来就说有关于就是校园里的抖音或小红书，其实我们之前就讲很多。为什么小红书在台湾的年轻人它的普遍性这么强？很多人，而且呢就是很爱用，因为它大部分都是一些民生的消费的。比如说对于年轻的女孩子来讲，因为她的彩妆的讯息特别的多。好，比如说她观光旅游，尤其你要到一些比较特殊，你要自由行的话。大部分像我就说我要出国我女儿第一个就推荐我小红书的出国旅游的行程吃什么玩什么，你可以用什么样的 AI 软体，因为它那个讯息实在是太丰富了。那当然你说在社群软体里面有没有一些会让青少年比较负面的比如讲说说你永远看到的，你觉得你的身材不好，你长得不够漂亮，你要再去整形等等之类的出现了厌世啦、自残啦、封闭什么这些东西。
有没有这些负面的问题？有的。可是，请问只有小红书跟抖音吗？在国外其实很多，包含脸书、包含那个IG， 通通都有这个类似的问题。所以你今天说实在，教育部为什么当时说要禁那个小红书，什么禁抖音啊？就是也还是政治问题嘛。因为民进党立委那个王义川在质询的时候，竟然说台湾的青少年很白目啦，哈，用这些东西哈，用到可能都会被洗脑等等之类，大家就很生气啊。什么叫做青少年很白目？你自己才白目嘞。那可是，但是实际上在技术上问题，现在也告诉你啊，你在校园里面怎么进啊？你校园的网络，你可以说啊，我把它封锁掉，所有来自于中国大陆的社群平台啊。可是真的啊，就像讲，那大家都是用吃到饱啊。学生也是用吃到饱，你如何进？所以我要讲就是说，今天我们对于社群平台一些对于青少年的一些负面的问题，我觉得可以去研究。但是我们现在用的全部都是政治性的话题啊。这2天有一个新闻报道，澳洲Meta 已经通知所有，我记得好像是16岁以下。说你通通都不能够用脸书了，那是澳洲针对他们的青少年是全部一致性的禁用。那当然，他们这些社群平台就必须配合。所以我觉得这些问题，你能不能回归到教育，回归到对青少年的身心健康？如果你永远都只是政治性的考量的话，最后我们说要禁就变得非常奇怪了嘛。好，那么今天在立法院啊，这个傅昆萁跟内政部长啊。在讲这个所谓他们要修国基法啊，为什么？就有些陆配啊当选的什么村长啦、或是什么议员啊被解职啊，那所以呢，国民党就是说呢，赖清德是赖皇帝霸道集权，所以呢，要为了保障陆配的参政权，要修国基法啊。那换句话说，就不受这个什么你是大陆陆配的限制了啊。那大陆这个配偶这邓万华啊是村长，在花莲。他从去年11月到现在刚好嘛，现在11月整整1年，每天半夜他有3只手机，都有黑熊、青鸟打电话叫他滚回中国去。我白天要养家赚钱啊，而且他先生行动有问题，所以你要抱着行动不便的先生啊。然后呢，这个他说他本来70公斤，现在瘦了10公斤，变60公斤哦，所以说他到底哪一点不符合做台湾媳妇啊？那另外呢，到底这个要求陆配放弃国籍，他没有办法放弃啊，因为你不承认他，他也不承认你，他根本不承认你中华民国，所以你叫他放弃，那放弃变成无国籍了吗？他问你啊，你放弃了你去哪里呢？你放弃去哪里？哦，所以呢，大陆根本没有放弃国籍这个东西，也不会给你出这个证明哦。那到底有没有弹性空间？陆委会说，内政部主管听内政部的，看一下。我想请问赖总统，也请问内政部刘部长，哪一点不符合台湾媳妇的资格？满腹委屈，激动哽咽，他就是全台第一位因国籍争议被拔关的村长。昨天他们5个人驱车到花莲，从去年的11月到现在整整1年，每天都是精神内耗。我很感谢徐县长他们的团队能站出来帮我。我半夜3个手机都会有那个黑熊黑鸟打电话来说要我滚。不满陆配就是被针对。邓万华在今年8月1号被内政部函文，因为有大陆国籍问题遭解职，因不服认定向县府提出诉愿。10月29号，县府诉愿审议委员会决定撤销原处分，但根据国基法的20条，民选公职当选者在1年之内要放弃中华民国国籍以外的其他他国国籍。刘世芳重申态度，国籍法没有解释空间，因此离复职之路有距离。直接修订防小人条款，你是中文白痴，你听不懂没关系，我在国籍法里面直接定。陆配参政权不受国际法规范，要用你的魔法来对付你，首要之先得过立院这关。台湾就是现在是一个共荣的社会，确实有许多的新住民朋友住在你跟我的周边。民进党明明就知道这样的事实，可是呢，选举一到，拥抱双手，打开双手拥抱不同的这个族群。选举一完呢，就开始针对非我族类其心必异。刚刚从技术层面上面我们在自己的陈情案，很多陆配或者是大陆人，他实际上要回到中国大陆，他也会面临到他没有办法取得他的放弃的证明书。
这也是他现在进退两难的部分。他既然已经选择了在台湾定居，既来这边落叶生根，这个好好的栽培他的后代，也就是认同台湾。可我们台湾现在竟然我们的执政党没有任何，你说你有国安啊，你有其他的手，你有其他的刀子可以杀。如果真的有违反任何的关于令，你不是送回去很多了吗？那如果只是针对在这边生活的平凡老百姓，你用这样的法要逼着他回去拿他拿不到的文件，那请问你是不是只是想要做选举的考量，然后只是想要在台湾里面做一刀切，完全就只是为了选举的考量？这个叫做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这完全不是什么法律的问题，这就是政治跟选举的问题。休息一下再回来。好，川普也反反复复了。昨天说呢，台湾把他的晶片都偷走了。今天又说呢，我不怪台湾，是你怎么怪的，对不对？他说当初都是怪前任这些政府，前面这些政府如果向台湾收250%的关税，英特尔就会产业中的巨人，就会是为什么？我们就不会这个晶片都跑走了，250%就是2.5倍啊，对不对？你台积电比我英特尔成本增加2倍半，对不对？加250%关税，你台积电成本比我英特尔多3倍，对不对？减少3倍，对不对？加3倍关税，那不就一样了吗？那干嘛要到台湾去呢？干嘛先到日本，再到台湾、韩国？干嘛呢？不需要。所以呢，关税就是王哦。他说呢，我就是前任政府都不收关税，我现在收关税啊。那另外呢，他昨天呢是说美国很可耻啊，都被他拿走了啊。那另外呢，他今天去po黄仁勋的3句话啊。黄仁勋呢拍川普马屁啊，说呢我们之所以在美国生产，是因为川普总统，否则我们早就到别的地方生产了。第二个呢，像我承诺的那样 ，Blackwell 的生产已经开始在美国发明，在美国制造 AI， 有为美国跟全世界打造，还是美国啊。1年里面啊，我们在美国生产最先进的 AI 晶片，这一切都从川普希望重振美国工业开始，而且川普的关税政策是促成这目标的关键因素。你看讲的话，句句都讲到川普的心坎里啊，川普高兴啊，特别把黄仁勋的这话拿出来放他自己的脸书上啊。那另外呢，路透社说呢，因为担心呢物价会上涨，因为美国现在它民调已经最低了哦，就的38%已经是他这一任来最低了。美国民众对于物价上涨很生气，所以川普还是会跑到麦当劳，说要把麦当劳价格压下来，因为麦当劳是平民的这个食物嘛啊。那所以担心物价，还有呢，美中贸易休战，现在正在休战，到时候又报复了啊。所以美国官员说，半导体关税可能缓征，这当然对台湾来讲是个好消息了啊。那另外呢，这个黄仁勋说 AI 泡沫论是假的，因为前阵子一直股市过来过去多空交战，因为有些人就说 AI 投资那么多钱看不到回收啊，所以 AI 会跟以前一样，网络变成泡沫。黄仁勋说不会变泡沫，因为它的 Blackwell 晶片呢好到破表的销售哦，销售非常好。而他昨天这个盘后哦，他公布他的这个财报，盘后大涨5%，今天台股也大涨啊，为什么？就因为黄仁勋啊，那营收年增62%哦 ，EPS 大增60%，然后呢，原来这个他们认为说，说这个就是说。本季营收上看630亿到663亿啊，优于外界的预期哦。就是说，他们股市很奇怪的，我预期这样子，你好一点哇就涨，你比预期的差一点，虽然还不错，但是比预期差就跌啊。那另外呢，这是营收大于预期，先前预估549.2，结果现在是570，多了21亿，所以呢，股价就晋阳了。哇，这个昨天这是大涨5%，NVIDIA 今天可能会涨。那另外呢，台股今天大涨超过800点，一开盘就大涨哈。那台积电哦也好像涨了60块哦，涨得非常多哦。好吧，这个黄仁勋又赢了，为什么呢？美国原来拜登是不准晶片卖到中东去的，那川普给他解禁了，所以一下子就卖了7万颗，一颗多少钱？有的说是3-4万美金，有的说它就中间还有不同的，有的说可能1万美金，最便宜大概也是7-8千美金哦，所以7万颗不得了
哦，这个一下子就7万颗去了啊！你想，如果一颗是这1万美金的话，就是7万万就7亿美金；如果一颗是3万美金的话，就是21亿美金。哦，所以黄仁勋呢收入又增加了。我们看一下，机器人化身人类好帮手将不再是遥不可及的梦想。We have a gigantic variety of different type of physically accurate kitchen layouts. 惠达携手 Lightwheel 打造专属训练模型，让机器人能轻松适应各式各样的工作场景。In medical industry, we are helping surgeons to do better surgeries. In the farming industry, more automated strawberry pickup. 对于 AI 发展，市场一度担心有泡沫化隐忧，但惠达财报直接打破忧虑，第3季营收570.1亿美元，业务中心销售额512亿美元，通通超出市场预期，年增率达66%。NVIDIA is forecasting even higher sales for this current quarter. CEO Jensen Huang says sales for its most advanced chips are, quote, off the charts. 财报超预期也刺激惠达盘后股价继续涨。受惠达财报激励，台股周4开盘就上演庆祝行情，日股和韩股也全面走高，缓解市场对科技股估值过高的隐忧。黄仁勋的 AI 版图还继续扩展到中东。19号，他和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现身美沙投资论坛，将在沙国打造可支援量子错误更正的超级电脑。We're also working in Saudi Arabia to build supercomputers to simulate quantum computers and using our computers to be the controller and the error correction, quantum error correction. 同天，美国商务部也批准沙国和阿联2间公司可以购买惠达最先进的 Blackwell 晶片，但不可以购买超过3.5万颗。中东国家找黄仁勋积极布局 AI， 希望在这场 AI 马拉松赛迎头赶上。洪伟，我觉得现在整个的这个半导体的这个它的整个发展呢，现在变成辉达就是牵一发而动全身。刚才说这个今天这个台股大涨，刚那个淑慧就说啊，今天就讲说是这个黄仁勋救全村，全村的希望。对，大家希望全部都跟着他一起而来。那我是觉得，就说就半导体的这个的发展来说。川普他当然呢，他现在讲话也反反复复。他说：“如果那个时候那个对这个半导体啊，科他250%的这个关税啊，那就不会通通都会留在美国。”我觉得好奇怪，川普自己忘记了吗？你自己不是也当过美国总统？他不是第一任他也是回过来那个第2任的。你那个时候有没有在做什么啊？那不过呢，就说其实从拜登开始。对于半导体，它比较属于是用一个就是利诱的方式，它鼓励这个国外的这些半导体大厂，包含台积电，包含这个所有的这个韩国的这个电子产三星都能够到美国来生产，而且它给你一些补助，所以那时候有所谓的半导体法案。可是到了川普之后，他用了更粗暴的方式。他的粗暴方式呢，是觉得我今天为什么要给你补助？我为什么要给你钱？好，来我这边来生产，不要我就直接科你关税。那最近其实我觉得有一些事情呢，其实值得我们非常警惕的。第一个，显然川普对于半导体要回美国生产，他有他越来越大的急迫性。他甚至告诉你，在可见的未来。他就要让这个美国的市占率提高到一定程度，他就说大部分的这个晶片都会在我美国生产。那川普是很爱讲大话的人，可是这代表什么？这代表他的目标，就如同我们刚才在讲的俄乌战争，就是俄乌之间要怎么样达成停战，说要割地。没有赔款啦，割地啦，什么你东部的乌东地区，通通都要割给那个俄罗斯，克里米亚你要给那个俄罗斯。这都不是现在才发生的，因为这1年来，其实川普为了达成他的目的，他所设定的这些手段一直都在那里。那再加上最近台积电又发生了，就是它的机密就是2奈米以下的这些技术的机密呢，被自己的老臣涉嫌窃取，而且这个老臣呢一退休非常奇怪啊，一退休就要转到英特尔去啊，英特尔大家都知道啊。当时川普就是要那个台积电要投资英特尔，然后台积电呢事实上是很保留的，没有答应之后，怎么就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呢？那更不要说前2天不是川普的他的就是财产申报，就是财产申报有公布吗？他买什么最多？
他买了英特尔的债券。他买英特尔的债券，老实说，我就觉得美国真的有关于政治人物，特别是川普，不管是这个他投资基金也好，投资股票，还有所谓的川普投顾嘛，简直完全没有任何的限制啊，比台湾实在太宽松了。所以一连串的事情，不管是他的这些机密被外泄，甚至被自己前工程师在前几个月，日本的半导体国家队也来窃取这个台积电的这些技术这些机密，再加上现在川普要求台积电整个的到美国的去投资，甚至萧美琴说我们不是只有一家哦，我们要半导体生态系哦，也要搬到美国去哦。这一连串的事情其实都透露了一件事情：我们的护国神山不但资金会搬过去，不但厂房会搬过去，其实让大家最担心的是不是技术现在先搬不过去，没有办法和正常那个合法的管道，先用这种窃取的方式，先送到美国去或送到日本去，到底我们护国神山还能够护多久？这真的是一个很大的问号啊！我觉得不是刚刚这个洪伟讲到这个技术问题啦，我们整个产业问题哦。这个今天我看到主计出来公布了一个数字，我们的年轻人外流。我们的年轻人外流的速度呢，在过去这一年当中加速。那加速到哪些地方呢？第一个，美国，他这边就讲到他自己也分析就分析很多很可能是因为台积电以及台积电所属的上下游的供应链的关系。第二个，日本跟韩国，那尤其日本跟韩国，那日本的部分也包括了台积电，台积电去熊本这个地方，所以呢，一方面是台积电呢在熊本呢，因此呢又吸收了不少我们的人才过去；二方面的话呢，当然年轻人可能觉得日本韩国比较哈韩哈日那觉得那个地方他们也非常积极的招募这个年轻人。所以事实上到目前为止的话呢，我们每次一讲到AI， 我觉得有几个事情很值得讨论，就第一个，我们的产业链，我们的所谓的护国群山到底剩多少？我们的战略价值到底在川普的眼中会因此剩下多少？那所以呢，这个部分的话呢，可能已经不只是产业链、技术以及人才。这个人才掏空的话呢，是一整个世代都过去。我听到很多半导体业者的人跟我讲他们自己都担心，因为他们的干部去那边的话，基本上是举家过去，他们会考虑半天。但如果他们一旦决定要过去，那就是拿绿卡。那就孩子一起过去了，去那边念书，去那边成长，接下来就是美国人了。所以对我们来说的话呢，我们现在已经少子化了，我们现在已经缺乏了很多跟邻国之间的竞争了，而且我们在吸收相关的人才的时候，我们的法令限制其实是蛮多的。所以我们比起日本啦、韩国啦、新加坡啦这些大家求才若渴，我们动作就比别人慢了。那更何况我们现在如果又大量的往外移的话，那事实上我们的问题是更严重的。我觉得这是第一个，就是我们自己的国家的产业会被掏空多少，我们的人才会外移多少。那另外一个非常讽刺的，我觉得那基本上是一个两难，或者说是一个矛盾的状况，就是我们一方面我们国人政府是不担心的，我们国人担心产业外移到这个美国去，到其他国家去。反过来说，我们留得住吗？我看前2天这个 Intel 的前执行长基辛格到台湾来，谈到很多一些相关的台湾的这个 AI 的优势，讲到一个最主要的我们的弱势。他说：“你们台湾的能源有问题啊，你们台湾电力有问题啊。”他再次强调说呢，这个所谓的现在呢 ，AI 算力及国力，但是算力的话同等就是就是算力及电力。你没有电力，你如何发展你的算力？好，所以他就提到台湾。他说台湾的话呢，那么多的碳发电，那么多的这个天然气发电，占了80%，但是呢，这80%的话呢，都是排碳的，而且呢，它相对来说其实根本不见得干净，不是洁净能源，更不用说现在的话呢，很多的部分其实呢都是呈现了一些跳电的危机等等等。所以很多的一些科技大厂，它其实要到美国去的很大一个原因是他们自己也担心台湾的能源韧性不够，台湾的电力不够。所以我觉得对台湾来说，那你一方面我们就希望他们能够跟留台湾，二方面我们政府根本不努力去改善我们的能源的结构。所以你在想说，到底我们的政府是不是宁愿跟他去算了？去的话呢，反正不会去凸显出来它能源危机当中意识形态的窘境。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是对台湾来说事实上是很严肃的问题，但政府的话呢，根本就是像鸵鸟一样投在里面，不愿意抬起来。刚提那个能源的，就是提那个排放啊、排碳啊等等，地球暖化的这个罪魁祸首，它全世界评比60个国家，我们比去年好一点，我看很高兴，好1名。去年60名，今年59名，全世界评比65，我们排60名59名，我们丢脸不丢脸啊？休息一下，主任。